从高空俯瞰灰色调外墙，大大的味全龙主场字样，搭配环场 LED 灯，新竹市立棒球场即将完工。市府花了12亿预算，却发现设计上有疏失，让立委质疑花了这么多钱和时间修修补补，现在又要赶在7月底完工，安全性真的没有问题吗？那现在7月22号要开打，可是就我所看到现在目前的状况，其实本体都还有很多要改善的东西。好，我觉得时间上真的非常的赶。在水沟的这一个状况里面，也跟球团这边有取得了一个共识，会采取用人工草皮的一个方式，下面铺加软垫的一个处理的一个情形，让它以平整的方式，而且钉鞋不易插入这样的一个状况，来去维护球员的整体的一个安全。那另外像进出空间无障碍的坡道，这在我们之前设计的时候都有考量进去。新竹市立棒球场至今已经有46年历史，过去因为内部老旧不堪，外野草皮一堆坑洞，三垒旁红土甚至出现高低落差等问题，一度停用。这回花快12亿大翻修，对比过去原本斑驳老旧的外观，换上全新味全龙主场标志，棒球场内的内外野草皮重新铺设，另外加深墙面颜色，避免造成球员接球时会有视觉上的落差。观众席也改建以灰色调为主，换上全新椅子，让球迷舒适看球赛。另外重新整地，顺平红土侧高度与棒球垒的接缝，确保球员跑垒安全。我昨天到棒球场现场去勘察，那关于我原来球团跟总教练他们对于我们的执教，我们非常陆续而且用心的在改进，因为球员是我们最需要保护的一个对象。7月22号起即将展开味全龙主场3连战，球迷们也很期待能在新球场看比赛。TVBS 新闻陈世明、黄金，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